大佛頂首楞嚴經之大勢至菩薩念佛圓通章。唐天竺沙門般勒蜜帝譯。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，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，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開經偈：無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萬劫難遭遇。我今見聞得受持，現解如來真實義。大勢至法王子以其同論52菩薩，即從座起頂禮佛足而白佛言：我憶往昔恒河沙劫，有佛出世名無量光，12如來相繼一劫，其最後佛名超日月光。彼佛教我念佛三昧，譬如有人一專為憶，一人專忘。若是二人若逢不逢，或見非見，二人相憶而憶念深。若是乃至從生至生，同於形影，不相乖異。十方如來憐念眾生，如母憶子，若子逃逝，須憶何為？子若憶母，如母憶事。子母力生，不相違遠。若眾生心憶佛念佛，現前當來，必定見佛，與佛不遠。不假方便，自得心開。如染香人，身有香氣，此則名曰香光莊嚴。我本因地以念佛心，入無生忍。今於此界攝念佛人，歸依淨土。佛問圓通，我無選擇。都是六根正念相繼，得三摩地，斯為第一。回向偈：願以此功德，莊嚴佛淨土，上報四重恩，下濟三途苦。若有見聞者，悉發菩提心，盡此一報身，同生極樂國。